大家好，我是金合力钢刀的负责人吴增栋。我们这个金合力以前最早的时候是从我祖父那时候就开始，那时候是打铁，所以说到了我父亲那个时候，那个年代也全部都是在做一些农具，因为我们都知道金门以前是农业社会，所以说那时候金门还没有那么多驻军的时候。 那时候做的都是一些农业的一些柴刀、锄头、镰刀。从我懂事的时候就要帮忙拿锤子帮忙敲，所以说从我小时候小学到国中，就每天只要放学就是磨刀。所以那时候听到要放假，真的都会怕，都很不想到学校放假，希望能够都坐在学校。帮忙做到。 后面的时候，我自己开始会做出我自己喜欢的东西的时候，当然那时候就比较不会，那种比较恐惧感比较会消失掉。因为那时候我父亲常常都会告诉我一句话，他说：“今天我们在做一把好的工具、好的刀，我们不是师傅，我们的师傅是客人，因为客人他是使用的，他会告诉我们要怎么样做出怎么样的刀子，让客人才会觉得。” 就这刀子拿起来很顺手、很锋利、很耐力。我们热锤要怎样的硬度是最好用的？怎么样的刀子它的造型是最漂亮的？是要由客人决定，不是我们决定。当我慢慢接到这个行业的时候，那时候我会觉得说，我父亲讲的这句话，我会深深都记在脑海里面。所以到了经过823炮战以后，因为那时候就是经过这个战役，金门就是有那么多的炮弹。 而且那时候金门驻军也非常多，所以很多人来到金门那时候都会当兵之后，他们都会捡到弹壳，那时候会叫我们帮他做刀，所以说那时候都是替他们量身定做，做出各种不一样的刀，因为他们很多刀子都是来自大江南北，所以说每一个地方都有不同的饮食习惯，就不一样的刀，所以很多人因为阿兵哥他们都会慢慢觉得所有的刀子怎么那么厉害。 所以说那时候会觉得，这个就会去捡这些弹壳，然后就叫我们帮他做，做好之后，退伍的时候就带回台湾。所以说变成说，到那时候能够到金门带一把这么好的炮弹钢刀回去，不管送亲朋好友自用，都两相宜。因为我们以前是住在吴处，所以那时候人家就说吴处有那个趴地北做的刀，大家都非常喜欢我们这个炮弹钢刀。 到后面就是说一定要有一个品牌，所以说金合力就是从那大概是民国50几年的时候，那时候很多大量阿兵哥在订刀的时候，那时候开始建立这个金合力钢刀。因为像这种传统产业，如果说你没有再多一些新的创意，多一些新的开发，它变成说它是一种好像夕阳工业，但是在创新的过程中，你会。 要增加很多的成本，所以说有时候你设计出来很多东西的时候，好的东西，结果市场很受欢迎，结果黄帽就出来了。当然黄帽的东西它的质量绝对不是很好，但是对于我们就会有一种负面的，我们的形象，我们很多负面的影响非常的大。这个动力就是说，因为现在有时候看到很多欧美人士千里迢迢的，而且他们来的时候，他们。 都把我们的刀当作是一种艺术，当然我们在做这个工作，我们是不及格的，但是他们都把你当作好像一种艺术家，好像一种艺术的作品。他不等到买这把刀，他都当作我们是好像是经过很多年已经交往过的一种好朋友。所以这种东西会给我一种金钱以外的一种感动，这种动力会让我一直想说能够再把这个刀子。 尽量能够做得更好。做到工厂之后因为现在变成说很多客人他们都来到金门，买把刀的话，他们在买把刀的过程他们非常有兴趣要了解这个炮弹的这个历史，这个炮弹的这些来源，怎么样从一把刀、一颗炮弹、一块炮弹切小块可以变成一把刀，这整个过程是他们非常有兴趣的。 所以说，变成说我们在做这个行业中，我们会觉得说，我们已经不再是完完全全的，就是像一般的，就像我父亲那时候纯粹是打铁，
有时候会发觉到我们在做的有一个社会的责任，有一个使命。从把我父亲以前我们传承下来的历史的一些故事沿革，能够让客人可以实际看我在操作，能够有一个空间让客人可以实际去操作，然后让我们把我们整个这些金河力的秧歌史能够有一个地方可以把它展现出来，让他们能够真正不能看到的知道过程，他们能够得到一些新的一些知识跟知识。观光工厂征才100赞。